我就在这点上，贾谊是生不逢时，所以只有忧郁而死，他没有办法施展他的抱负啊，因为整个的国家处在一个守势安静啊，用今天的话来稳定压倒一切，是吧？那么要稳定，这个时候要清静无为，是吧？那么刘邦制定的这个基本国策啊，就是要清静无为，不要惹事。所以我们知道刘邦他自己，那么这个忍由于忍受不了外部匈奴的这个什么羞辱，打仗，但是以这个白登之战被包围，40万大军包围，几乎被全军覆没啊。所以呢，这个从此以后对匈奴采取守势，对内也是安抚啊。所以这个，但是到了汉武帝时期就不一样了。经过几代皇帝的休养生息，尤其经过了文景之治，所以啊，他的国力大强，再加上汉武帝本人是一个年轻气盛啊，所谓的雄才大略，所谓啊，在某种意义上也是他呢初生牛犊啊，所以呢，这个要对付，那么这个在七国之乱之后，他要进一步的收拾，那么要削夺这地方王国的权利啊，那么这个时候呢，这个因为中央这些官员和这些地方王国的官员，这些包括这各地的诸侯王，他们往往有千丝万缕的联系，互通生息，所以有时候为了怎么想办法对付这些诸侯王国啊，就会要采取一些机密的方式，要保密了啊，因为这个万一走漏消息就问题就大了，所以呢，这个密谋策划啊，这就需要一个高度机密的这样一个决策这个机构，一个决策的班子。那么对外也是如此。我们讲，这个到了汉武帝时期，啊，整个的国家啊，国富民强，是吧？那么这个整个这个老百姓啊，生活物质非常的非常的这个殷实，国家国库里面啊，这个粮食非常多。啊，用司马迁的话，我们都读了，是吧？灌酒而不可教，啊，那个钱多的钱串子都烂掉了，是吧？街巷到处跑的是马，街巷有马，啊，所以呢，这个时候，那么国家很强盛，所以汉武帝啊，那么这个，决定呢对匈奴用兵，是吧？在那之前，匈奴这个非常的什么，甚至我们在本科的课堂上，我记得我还引用过。那么这个，匈奴人甚至后来在吕后的时期，匈奴的单于王写来的信呢，极尽这个羞辱甚至性骚扰之能了，是吧？那么的这个大王我在塞外也很寂寞，现在你也刚刚守寡，我们俩干嘛不在一起？什么共享什么之乐，是吧？那么念这个堂堂大汉的帝国的这个国母啊。那么受到这样的羞辱，也只好很客气、很委婉的回答啊，所以呢没有办法，一直采取这种和亲呢，还采取这种这个安抚的办法对付匈奴啊。那么到汉武帝时期呢，所以决定呢对这个河西走廊对匈奴这个大举的用兵啊。那么他手下当然几个亲信的霍去病啊、卫青啊，又是非常骁勇的战将，所以对匈奴用兵呢。为了快速的对指挥前方的军事啊，他需要一个类似于这种大本营形式，要一个非常快速反应的一个决策核心。所以呢，这样在身边一些武官呢，一些什么人在皇帝身边啊，所以我们看到这就说这个任何时候，古今中外一理，任何时候一个国家在进入非常时期，往往都是领袖啊领导人的权力。可以获得最大的时期，那么罗斯福，我们知道他的权力最重要的是因为这个二战呢，那么这个尤其是太平洋战争，珍珠港事件以后，啊，罗斯福的这个权力是吧？那么这个急剧的那么膨胀了是吧？那么在比如说在中国，国共两党的领袖在抗日都是因为抗日战争，蒋介石是因为抗日战争成为了国民党的真正的领袖。毛泽东也是通过抗日战争，在延安时期成了中国共产党的真正的领袖。通过延安整风啊，那通过这些形式啊，
那么所以呢，这个危机的形势下面，他是那么需要一个高度集权的这个领导核心啊，这是政治里面的统一的一样的规律了啊。所以这个打击匈奴，对内呢削弱这个藩王，因为找各种各样的理由啊来惩罚他们，惩罚他们呢，就一个是采取了贾谊的做法来分化瓦解削弱他们，叫颁布一个叫推恩令，是吧？推恩令，他死了以后，他给他来个分家，是吧？对不对？你本来这个国家啊，你本来国家是这么大，但是你有五个儿子一分，越分越小啊。一个是把他通过这个推恩令啊，通过这个子孙的平等继承，把这个国家分这个诸侯国越来越分化削弱。另外一个呢，是通过直接的，就是通过制造一些借口，直接的惩罚，把他的封号给他削夺啊，把他削夺，制造各种理由啊。那么到汉武帝以后，最后呢，一个基本的结果就是，这些诸侯国一个是势力非常小了，国家非常小了，第二呢，他的诸侯国变成了一种呢荣誉和待遇的称号，和他的人民慢慢脱节了。也就是说呢，他只享受这个租税这个地方，比如说你封为武昌县啊，武昌县的什么军什么侯，你呢，你和这个地方的民政治理啊是脱节的，和这个地方的行政事务没有关系，你只享受到时候给你俸禄就行了，这个地方的俸禄给你就完了。所以呢，和土地人民脱节啊，所以变成了一种待遇，一种呢一种工资俸禄的待遇啊。所以在汉武帝之后，逐渐的就是实际上就变成了一种呢单一的比较单纯的郡县制度了啊。另外对匈奴的那么取得了大的成功了，在中国的这个西域的开汉武帝时期，那么对于西域的这种开拓，尤其是对这个匈奴，通过几次组织大规模的反击匈奴，这个边患呢，中国的长期在春秋战国以来长期困扰中国北方的几百年的匈奴，那么被打跑了啊。那么他的其中一支呢，这个南部的一支呢，就是归附了汉人，最后被融合，所以在历史上消失了。另外一部分呢，那么这个北部的匈奴呢，一部分那么把他赶到了欧洲去了，是吧？这个又引起了欧洲的地理大迁徙，是吧？那么北部的这个匈奴往今天的东欧啊跑，那么东欧的这些原住民呢，又往这个当时的欧洲啊南部去跑，导致了罗马帝国的最后形成的灭亡啊。这个呢也有很大的原因了。所以现在在这个一些学者研究，比如说今天的匈牙利这一带里面，所以它的古代的音乐音韵语言里面，据说呢有的研究者认为还是跟这个匈奴有关系的。所以可见就是说呢，这个引起了这个整个欧亚大陆的这个政治版图的这个变动啊。所以这是他的这个反击匈奴了，是吧？那么这是在这个我们看在东汉的在汉代的前期这样的情况。那么第二啊，那么这个西汉时期还有一个重要的问题，就是这个在东汉时期啊，它的中枢机构呢进一步出现演变。那么什么演变呢？就是汉朝在汉武帝时期这种内朝的形式啊，逐渐的到了东汉时期呢，慢慢的，当然我们很难说他们之间有明显的继承关系，出现了一个掌握实际权力的一个比较正式的组织，叫尚书台啊。那么这种尚书台呢，成了这个政治的核心，成了一个任何一个有实权的这个有实权的这样的大臣必须兼任的职务啊，尚书台啊，这个尚书台。那么尚书啊，我们一听御，古代一听御字，一听上字，都是跟皇帝有关的。尚书台这个上，本来呢，皇帝身边的。什么叫尚书呢？啊，在皇帝身边负责洒扫啊，负责收拾桌子啊，打扫卫生啊，捧痰盂啊，倒便器啊，所以呢，这个非常贱的一个杂役
啊，因为离皇帝非常近，口里要含一种香，因为怕这个口臭熏着皇帝了，可见他和皇帝的这个距离非常之近了，是吧？所以呢，这个啊，那么这个尚书是这个一般就是都是由宦官来担任的，就是皇帝身边的，所以尚书也好，中书都是太监，都是皇帝身边的这些杂役啊。那么在这个过程里面啊，会出现呢，这个也帮助皇帝收拾整理文件文书啊，这样的情况啊。那么这个逐渐的到了后期，汉武帝之后，慢慢的开始呢，由于呢，汉武帝为了利用他的亲信，偶尔也会把外廷的他信任的士人、官员，加上中书，加上什么尚书的这个头衔，然后到他里怎么样，到他身边去做事。但是呢，这种我们很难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啊。但是呢，偶尔也会有这样的。那么后来这种尚书逐渐的他的职权，除了给皇帝整理秘书文秘之外，他逐渐的有一个比较固定不变的职权，就是掌管皇帝的玉玺啊，盖印。皇帝的啊，就像我们现在掌管大印的人，他盖章子，那个章子在他手里，所以国家的最高的决策，皇帝的诏令要他盖章子啊，所以这个就成了这个非常一个关键的职务，尽管地位极其卑贱啊。那么这个到了东汉时期啊，这个由于这个光武帝刘秀，他呢，鉴于西汉时期王莽这个外戚啊，掌握的权力过大，有意的就削夺这个宰相的权力，所以怎么办呢？有意的把这个一些重要的权力交给这个尚书啊，所以在汉代东汉的后期，就逐渐的这个尚书有一个什么重要的变化呢？尽管也还是在内廷，不是正式的，但是呢，他呢一个逐渐的呢是由士人来担任啊，不是由宦官。第二呢，皇帝的重要的命令啊，起文书的起草都由他来发布，所以叫发令权啊，他掌握，他要盖章审核，因为盖章的时候就要审核，一审核就有权利了啊，我审一审呢，我代表皇帝，因为他是代表皇帝的，那么这个所以外廷的要听他的，这样的话呢啊，这个由于到汉光武帝时期有意的把这个权力往这边用的，抬高他，为了压制外面的这个宰相机构啊，所以呢啊，这个士归台阁，所以尚书台就叫台阁啊，把这个权力啊归于他啊。那么发展到东汉后期，这个情况呢啊，尚书台那么逐渐的就成了最实权的、最要害的部门了啊，以至于无论你的官多大，你的地位多高，工资有多高，没有用。我们看这个在东汉后期，一个人是不是掌握了这个国家的最高权力，在皇帝之下掌实权，那一定要看你是不是叫做领尚书事啊。所以我们看董卓、曹操啊，在东汉后期，他的前面头衔一大堆啊，那都是有些都是虚头巴脑，但是最重要的是领尚书事。一领尚书事以后，皇帝的这个命令，所谓的圣旨诏令的起草就控制他手里了啊，就控制他手里了啊。所以我们看到历史上各种政变啊，各种各样的大大小各种这个宫廷政变，其中我们总会看到最后的节目，就是说要把这个尚书省的印要抓到手啊。所以在这个所以呢，尚书台啊，最后成了一个，实际上成了一个逐渐的在发育，成为一个核心啊，还有啊。那么这是我们看到汉代这个这样一种情况，它的制度的变迁。另外在中央里面，我们还可以略说一下它的这个会议制度啊，办公制度，开会了是吧？皇帝的决策，中央决策的那么会议制度，历代的这个皇帝决策大概呢，我们可以分成
一种是仪式性的，一种是决策性的啊，这种会议啊，仪式性的会议，唐朝、汉朝后来都是差不多的。一般来说，那么这个重大的节日，尤其是像元旦、新年，要举行大朝会啊。那么这个这是一年呢，有的是有的在有的像唐朝像冬至啊，那么也要举行大的朝会啊。总而言之呢，这种大的朝会类似于这种那个庆典了、啊、像我们庆祝中华人民共和国啊，这个十一国庆节这样的节日了。那么它呢，这个规模相当大，到时候除了这个文武百官能够参加都会参加之外，各国的使节是不是啊，这个邻邦啊，这些都会派使节，然后呢地方各地地方州县都会派代表来参加，驻京办的主任都要来了，是吧？这个的还要有时候象征性的还要抓点俘虏，抓点少数民族的俘虏要献俘，所以这个声势是非常浩大的。这种朝会，那么这个这是这个最大规模的礼仪性的了，是吧？象征性的。那么另外呢，这个我们把它叫做呢，一般历史上把它叫世朝，就是议事的、决策事情的。这个世朝里面呢，这个像汉代我们看到啊，比如说它的世朝里面，这个会有啊，一个呢就是这个在西汉时期曾经搞过五天一次啊，叫长啊，五天一次的这个在京的哪个级别，比如说九卿以上的官员的办公会议啊，五日一朝啊，隔五天一次啊。那么这个，那么这种呢，当然越我们知道会你们可以看到这个开会跟那个权力的这个关系有趣，是吧？会越大，规模越大，越没有权力，对不对？所以小事开大会，是吧？大事开小会，更大的事情不开会，是吧？古今一样的，事情越大越不开会，是吧？选个工会小组长开大会，是吧？那是瞎开了，是吧？就是这个，古今一样的，所以这个会越大啊，那么这个它是这样的，所以随着它的范围越小，是吧？所以五天一长朝啊，五天一次的会议，这个范围比较大。当然，更多的啊，那么第二层的就是每天的这种御前会议，皇帝呢交办的每天的招，每天可能皇帝和宰相和核心的相关的人物的这种御前会议，皇帝啊，那么这是他的经常性的决策形式啊。那么这个偶尔呢也会看到，在这个君主和宰相的权力非常融洽的时候，我们会看到甚至皇帝亲自车驾啊临幸宰相府，亲自到相府里面就国家大事和这个宰相商量啊，有这样的事情啊。但是呢，一般情况下面就是皇帝和身边的核心人物的这种临时性的决策办公的，这是应该说最有权力、权威性最大，但是呢，他的最不正式，他的人员不固定。那么像五日一朝、五天一次的这个，那么他呢已经带有点象征意义了，就是说你作为大臣，五天还没想到皇帝，那不完蛋了吗？所以要折腾你，你隔五天你要去一去，我还存在，是吧？所以权力是靠运作的，所以这权力是靠玩的，你不玩人家就忘记了，所以呢要经常玩一玩，是吧？你来了以后不开会，这个议事那是次要的啊，是不是？我们现在也经常讲啊，我们院里不开会，开有些老师还会出主意，你不开会这院里不就完了吗？是吧？不开会人家把院长忘记了，所以呢要折腾会，哎呀，但是有时候又为了想会想理由，要也动脑筋，要折腾点什么意思啊，要把大家折腾过来，是吧？对不对啊？这就是这个权力本身的动态和实践性。我们要先专门研究权力的话，它一定要动。有时候权力为什么要折腾？不折腾权力本身就离不开折腾，是吧？它不折腾就不存在啊，大家就会忘记它。